4之2之3创用 CC 的音乐与音效，使用创用 CC 的背景音乐跟音效网站，就可以放心的结载我们数位作品哦。那像这是欧洲最大的创用 CC 音乐网站 Jamendo， 网址在这里啊。我们刚在 Google 里面也可以连过来，那你直接点比较快啊。直接输入的网址在这里，那超过5000张 CD 哦 ，CD 事实上不止哦，专辑那有60万首以上的歌可以免费下载。那另外这个呢 ，Free Sound 啊，这边有一些什么呢？音效，譬如说打雷啦、鸟叫啦、风声、雨声呢等等，这边都可以免费的下载来使用。好，那这请同学可以练习连到这网站去看音乐的网站，还有呢音效的网站，也试着下载看看。